盘点狗狗的秘密：一、相处久了，狗狗的性格会越来越像主人。如果你觉得你家的狗狗有点傻傻的，建议反思一下自己。二、狗狗的尾巴翘得越高，心情越好，与地面平行，说明此刻的心情平静。如果尾巴下垂或者夹着尾巴，表示心情低落或者害怕。不断的摇尾巴就是高兴和讨好。三、狗狗喝水不是用舌头舔，而是用舌头把水卷到嘴里。四、嗅觉能力远超人类，还能时间感知。狗狗的嗅觉细胞数量约为人类的40倍以上，它们不仅能分辨数百万种气味，还能通过气味浓度的变化判断时间流逝，感知主人离开家的时长。五、狗狗的梦境和人类相似。研究发现，狗狗的梦境内容多和日常活动相关，比如追逐、玩耍。幼犬和活跃的狗狗做梦的频率会更高。